我是黄浦江，我是上海的母亲河，我苏州河才是上海的母亲河。你看，侬是我自留好吗？侬好好清场，最终侬是我自留。哼，刚才我吴涛涛了哦，侬有证据吗？我当然有证据了。你黄浦江的入江口为什么叫吴淞口而不叫黄浦口呢？我哪知道？哼，老娘告诉你，老娘现在虽然叫苏州河，但是老娘最早叫吴淞江，直达长江。所以啊，入江口叫吴淞口。那时候你黄浦江只不过是老娘的支流。哼，可后来我下游堵塞不通，当时朝廷疏浚了黄浦江，从此黄浦江上位，我吴淞江成了黄浦江的支流，史称黄浦独淞。多得好，多得好，侬这美娘我这是亲妈，美娘外边心马上得落火呀！侬看我灯火璀璨，风姿绰约。侬再看下侬，灰头土脸哟！侬这武艺精，我才是上海的母亲。你看我可不就那样？看我美，我这亲妈，你觉得什么时尚？你是什么你看我武艺精，我非要要，我是牛逼！到底谁才是我们上海人的母亲河？各位观众朋友们，你们怎么觉得？上海老子说，帮忙点个赞。